YS Locker 第二品牌 Topbox 新产品推广会日前在安大略机场酒店举行。YS Locker 公司负责人、合作伙伴、新老客户等100多位来宾出席了发布会，共同见证了 Topbox 智能快递柜的高科技推广。成立于2002年的 YS Locker 公司是专业从事高科技智能存储柜及研发、生产、销售和服务一体化的企业。智能储存柜携带液晶触摸屏和条码、IC 卡、指纹等识别模式，拥有多项专利产品，畅销于全球，备受用户信赖。YS Locker 聚集了一批具有良好创新能力的研发人才和强大销售团队，完整的售后服务系统。YS Locker 以先进技术配合卓越服务，引领智能存储柜行业新潮流。推广会围绕产品技术、市场需求及应用、客户体验等方面展开。智能快递柜开发是顺应时代和市场需求，基于解决用户不需要担心快递被乱扔乱放、被盗或收发出错甚至丢失。快递员使用智能快递柜，在降低配送成本时还能提高送件效率。智能快递柜主要应用在社区、校园、写字楼园区等为主，通过与快递公司或物业公司合作进行投放，作为人们生活、社区配套服务的基础设施之一，将完善快递为后一公里服务。我们是专门是做快递柜的，然后是为了解决快递最后一公里的难题。为什么叫快递一公里呢？因为现在随着美国的生活水平越来越高，那我们随着网购啊，包括我们的订餐啊，所有的东西都是要跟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。但是我们确实有了很多很多痛苦，因为像我们家里经常丢支票啊，还有我们的包裹经常会放在外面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随着我们的生活不断的增长以后，但是我们的痛点也就出来了。那我们公司的话呢，现在新推出来一款就是解决最后一公里的快递柜，智能快递柜。那我们这款智能快递柜跟其他的有什么不同的话呢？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就是快递柜的功能是有很多种，就是随着短信啊、发送啊，我们有包括 facial 啊和 fingerprint 啊都可以去做的，而且是最现在最新进、最发达的这些科技。那我们想创造的是智能的城市，然后给美国人带来更好的、美好的生活。Topbox 产品大力推广，将为打造智能社区和共建智能城市注入新动力，开启新的智能之窗。YS Locker 强势将智能创新延续下去，全力以赴，致力于为客户打造高效便捷的一站式智能服务，让人们的生活更加美好。美国城市卫视晚间新闻洛杉矶采访报道。